我跟你们说，凡是说看得见的，我祝你们的大石寸再大石寸，好大。我再问一遍，能不能看得见？就是看见我呀。只看见衣服了，那我撩起来给你们看一下什么颜色的，你们也能看见。你们看好不好？再给你们往上低了低了啊！为了你们福利，我再给你们低了低了。你们都是这么想的，是不是？这算不算520给你们的？这算不算520给你们的礼物或者是惊喜？说出去就是某个主播
在993，居然空着上阵。这个也算是吧。问题是你说万一场控哥哥不愿意，那可怎么办？再说了，今天都是520，这么重要的节日，你们都没有出去玩吗？你们都没有人出去玩吗？都聚集在了993，是不是就证明了993有你们想要的各种美女，你们想要的快乐，你们想要的舞蹈、激情、性感。这样吧，咱们约一下合伙加个群打麻将吧，3缺1啊。那个，接下来大家把那个歌曲选一下，是3首歌曲。这个没有了啊，这个有。3首歌曲大家可以选一下，1、2、3。大家一起撸。来，3、2、1。我就知道应该会是2的。他们都扣2，不过刚才那首好像跳过了。我不是东北的，我是河北的，我是河北保定的。刚才哪个跳过了，给你们跳这个吧。我的大学杯今天没在身边。
色的。你们在说什么？什么是黑色的？你们就祈祷视频变坏好了。裤衩子，我今天没有穿裤衩子。今天是520，为了给你们谋福利，特地没有穿裤衩子呀。就差给你撩起来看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哎呀，哎，看见了，哎呀，怎么这么虎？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不是，可乐哥哥，我不是故意的，真不是故意的，我没想到。完了，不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我也不是有意的，我这属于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啊。再来一次。不是，你们这打得太不一致了，你们要是打一致了，没准再给你来一次，你非得要说我是故意的。对，你们应该一致一点，再来一次。把那个第二套的衣服选一下哦，有两套衣服，一个是白色的吊带，一个是黑色的吊带，你们喜欢白色的还是喜欢黑色的？白色的还是黑色的？3、2、1，果断是。果断是啥呀？白色的。你们不感觉黑的应该更性感一点吗？黑色的性感，因为蕾丝啊都是黑色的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会选白色的呢？一会儿就给你们来一个真实的才艺。这个才艺是什么呢？这个才艺就是换衣服只需要11秒钟。换衣服只需要11秒钟，大家记好了这个时间哦，11秒钟。现在不能换，那要下个麦去了。大家记得把这个官方的活动点一下，这个午休午休嗨翻天，每天中午12点，大家可以把这个预约点一下。然后喜欢安心的可以在这里点击直播室通知，在这里打上对勾，谢谢。还有人说了透明的带的。哥，你再看清楚点，你再看看，有袋子吗？有袋子吗？老这么诬陷我，我就穿了一个裹胸，不是透明的，是没有。我告诉你们，别想用激将法，一激将我，叭，我是往下。激将法不好使啊，激将法不好使，再靠近一点也没有。我贴在你脸上看去也没有。这个不骗你们啊，这个真没有，真没有。I feel nice, you look nice. 널 보자마자나어머나땡잡았어 Don't think twice, 이미 게임 끝났어 You be
my curry. I'll be your rice. My name is PS1. 한국말로 박재상. 너의 아 변한 눈동자 빠져서 헤엄치고파. 오빠 달린다 꽉 붙잡아 언니야. 나는 아름다운 아가 씨의 동반자. Hold up, wait a minute. 지금부터 선수 get it. 밤이 아까워. Where'd you get that body from? 我们下个班时再见了。时间到了。I got it. 又掉了。你直播室通知啊、哦。